哎，这两天我陪着我婆婆小姑子出来玩，我就在思考一个问题，就是这几个外国人他们怎么这么开心，怎么能这么开心，就是一不小心就开心。我觉得我婆婆能活到130岁，首先他们是真热情。温迪上次见着我爸，我让他叫张哥，他记错了，叫成了哥哥。时隔半年多又见着我爸，开口就是哥哥。你好，哥哥。紧接着一个大拥抱，我爸还没反应过来呢，两个女儿进来，观察了一下他妈，一致认为我爸的名字就是哥哥，都跟着叫。你好，哥哥。你好，哥哥。这我爸也整懵了，你究竟有几个好妹妹？几个好妹妹 ？Nice to meet you。看着姥爷说英语，张拿铁不乐意了，他认为我爸叛变了。娃娃怎么告诉你？他不哥哥，我也不是哥哥。妹妹们太热情了，还从内蒙给我爸带回来一条屁股能发热的大毛裤。我说温迪，你哥哥喜欢水灵一点的，加佩奇骨，你给他这个补充点活力。还有个特点就是精力无比旺盛，哪都有他。我们在内蒙玩了一整天，回到蒙古包我们累的都起不来了，他维和去了。温迪听见隔壁蒙古包两口吵架，好像要打起来了，披上衣服就出去了，到处找人，在蒙古包的海洋里找到了汉族的保安包，简称汉堡包。汉堡包到那边说第4排3号包有危险，两口要打架。温迪这通描述呢，内容属实，但坐标错误。吵架那两口子在2排3号，他把保安带到了4排3号。保安到了，是两个羞涩的男子，俩人本来不认识，刚被安排住一个屋，此时正在破冰。保安进来说对，大媳妇儿，然后走了。走之后，保安也很困惑，两口没打架呀，看这气氛可能都要圆房了。圆房，我说温迪，咱哪都有你呢，你的精力是哪来的呢？是不是吃他吃的？还有什么事儿都能开心起来？来中国就跟我说，我想这次在中国过一个传统节日。我说这个月只有中元节。他说那你就给我过这个中元节呗。我迫不及待了。我说温迪，这个节不着急，将来都得过。他说我着急，这节后边最快的是中秋节，那中秋节不得等我走了才过吗？我说其实吧，中元节也是，中元节也是。然后在蒙古包里边，因为当天活动吃9头包嘛，这几个人为了占便宜，连干马奶酒喝多了，当场就说今天晚上也有月亮，也很圆，咱就当今天是中秋节，把它过了。说时迟那时快呀，60岁的妈还有俩女儿在篝火前那叫一个狂欢，加拿大跳水队都没有他们齐，那个活力值啊，就我们年轻人都惊呆了。他就让我们感觉，哎，今天就是中秋，有啥不能试的？中秋3件套，见哥哥跳热舞，挖个金月补一补。你看挖一勺像小月亮不？一天一颗，吃完了要活力满满。金秋挖金月，活力聚团圆。可怜张拿铁了，这2天给忙得坏了。昨天骑马，他奶奶姑姑们上马就一顿给这些蒙古马起英文名，从 Mary 到 Sunny 到 Ivory。张拿铁刚开始就捂着耳朵不听，妈，我懂你。后来直接在马背上睡着了，睡着了。关于马术服，关于马术服。哎，话说四川哈，是我和我老公感情的终点。我和我这大胖媳妇在四川旅游的时候，因为马交分手了，我还支付的分手费。上次不跟你唠了一下，这个加拿大男子第一次来四川，因为没吃过麻味儿，也没见过麻椒，吃饭还非得用菜汤拌饭，炫进去2两麻椒粒儿。完事告我他哪都大，失去知觉了，中毒要死了，要上医院，后事都交代了。幸亏在去医院的路上，司机点醒梦中人，说这去啥医院，就是咬着麻椒了，俺们才免去了一趟急诊。完我老公呢就半信半疑吧，就他还是觉得这麻椒粒儿让他中毒了，完他就怕这麻椒粒儿，就躲他。第2天我领他一块去吃火锅去，我说要不就给你点个清汤的吧。然后人服务员小姐姐呢就笑了，说啊他吃不了辣是不是？哎呀，可能是瞅人家小姑娘长得好看了，这宇宙的尽头在铁岭，男人的尊严要觉醒，跟人掰扯上了。我可以了，我不可以吗？他这4声不分，人小姑娘我估计根本就没听明白他说的是啥，心寻你可以拉啥呀，你啥都吃不了。完人说的那你就点微辣呗，微辣也不咋麻。结果火锅上来了，我老公吃一口，脑袋又大了，给麻跑了，拎着3瓶冰镇花生露出去等俺俩去了。我跟我朋友吃完饭出去找他，人怎么没了呢？后来发现他在50米以外的一家女士时尚内衣体验馆门口坐着呢。我说你上这儿坐着干啥来？他告诉我那边有麻风，有麻风。完接下来几天呢就啥都是麻辣的，我就感觉他整个人就有点慢慢的不好了。我天天领他出去吃饭就像带个傻儿子似的，人家一到饭店人家问吃点啥，就看他我可以了，我不要骂，你们不要骂我。完我就开始有点烦他了。他呢来的时候不钱包落出租车里了吗？没有钱，完天天啥事就跟着我，像个小媳妇似的。他也开始有点闹心了。完这矛盾在一个晚上就激化了。那天晚上我跟我朋友找这小饭店吃晚饭，我老公当时可能也是要被麻崩溃了。到这饭店一看，这菜单上有图，这好上来指我要这馄饨。人老板说的这个叫抄手，我老公说抄手抄脚都行，我就要那手和脚，你别给我抄，就别放料，就把馄饨捞出来就行。完事这抄手就上了，人老板真没给他加红油和麻椒，汤都是白的。
我寻思这回好，他能消停一会儿了。结果人吃一口，那损色。我说我不要骂，你们为什么都来骂我？都来骂我！我当时我根本没寻思，就人家在和馅的时候可以放这个麻椒的或者花椒的面来调味嘛。我当时就觉得它太矫情，哎，就当时就感觉挺白的汤，挺大个脸，挺单薄的爱情在抄手中搁浅。完我就跟我朋友说，我说咱俩给他撂着吧，咱俩逛夜市去。完俩互相瞅一眼，把他撂上就走了。夜市逛挺爽，回宾馆的时候，俺俩以为他能在宾馆睡觉呢，结果他那屋没人。我寻思他能上哪去呢？这时候我突然想起来，他兜里没钱，我就寻思，你说他1分钱没有，他上哪去了呢？难道说是就地出家了吗？关键是你说斋饭，咱能说就肯定不骂他吗？俺俩没招，就找回刚才吃饭的小饭店去了。在门口我就看着他了，还搁6号桌呢，坐溜人，让人给扣下了。我就搁这瞅，饭店没别人了，就他跟老板娘，老板娘搁那扫地呢。我就看他，我骂了，老板娘，我根本就没给你加料，就是清汤的。我老公，我就是骂了，老板娘，你说麻就麻呀，他怎么就麻了呢？我老公这汉语吧太差了，他不会表达他嘴里这种感觉，憋半天整个。我滋了，哎呦我的妈！我滋了，我在外头瞅，给我逗的，我滋了。完，老板娘说的，你滋了，你也得结账，你也不能说赖账就跑。你吃霸王餐的，你滋了。我进去赶紧我把账给结了，我丢起着脸。你说一个老爷们儿就一个麻，就事儿的。完，第二天在回厦门的飞机上，我就提出了分手。你们见过女生提分手还支付男方分手费的吗？我当时那家伙老有刚了，啪嚓给甩100块钱。我当时我就告他，我说这钱3块钱够你公交车直达回家，90够你吃饭吃到补办银行卡。你买啥吃啥，是辣是麻，从此红尘各自繁华。剩下7块钱是我认识你7个月的青春损失费。咱俩的青春都不咋值钱，谁也别讹谁，从此咱就两清了。但是我这个人的气节呢，就发挥不是很稳定。后来他跑到宇宙的尽头铁岭来了，完整吧又好了。这事儿以后再跟你细唠。哎，我刚才突然想起来个事儿，给我逗稀了。我老公头一回来铁岭的时候跟我们去烤肉店，他当时汉语太差了，根本就是啥也听不懂，尤其是东北话。他呢就听所有的顾客没事就喊换个篦子，换个篦子，然后服务员就来了，他呢就以为这个换个篦子就是向服务人员求助的意思，换个篦子，换个篦子 ，waiter come please。然后他呢还怕自己说的不准确，还问我表弟，你刚才咋说的？换个篦子。然后表弟还耐心纠正他说，你这句话在烤肉店，你得说的得有气势，你就是重点不在子上，在篦上，换个篦子，换个篦子。第二天呢，我老公就被带去搓澡了。刚上搓台，那个搓澡师傅往他身上泼了一盆水，完就让人给叫走了。他在那一躺，都自然风干了，那人没回来呢。完人我表弟搁旁边正冲呢，就听挺老远，这大白胖子嗷家一声，换个篦子，换个篦子。澡堂当时都静了，就鸦雀无声。搓澡师傅吓一跳，过来，你要干啥？我老公在搓台上躺溜直，非常认真的看着搓澡师傅，换个篦子。那搓澡师傅寻思半天，问他，你要翻面啊？